声光交错、充满力道的歌声与舞步。2017跨年，神团5566在台中再度合体，以一首好久不见的传说突破重围。传说真的再次出现，重现当年多首经典。无所谓的是非，放开双手，任由你想象到嘴边的余味，任由感觉麻木的到处去。无所谓，又唱又跳嗨翻跨年夜。这一晚，孙协志、王仁甫、许梦哲仿佛年轻了10岁，但三个人合体差点变成你们只有三位嘛，怕中间没有卡一个人变566。对呀、啊，谢谢。既然你们都希望566不能亡，那姓王的就离开了。566合体当然少不了这首《我难过》，继金钟奖走音后，566跨年夜一雪前耻。失去的不能重来，我难过的是放弃你，放弃爱，放弃的梦被打碎，忍住悲哀。我以为爱是真。深情演唱，就连高音都让台下粉丝听起来超有感。在566的歌声中，为2016画下句点，和台中的粉丝一同迎接新的一年。记者黄先生、罗一景台北报道。12月28日起，中天综合台黄金九点，让爱飞扬。